是多哈阿法，我现在来到了卡塔罗文化村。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视频下方像宫殿式的建筑群，没有介绍里面的商场，而是商场中间的人行道。我现在站在地铁站出口，你可以乘坐地铁红线卡塔站轻松到达这里。现在面前出现的是肉虫龙。肉虫龙是沙漠之宝，是生长在沙漠深处，是一种寄生植物。这是玻璃做的造型。今天的主题是前面的下水道出口，可是它不是下水道，它是空调出风口。刚才我从外面走进来，整个人感到非常凉爽，从一个非常热的地方突然进入一个非常凉爽的地方。我们测试一下它的出风力，身所带的只有口罩，风力还是非常足的。整个建筑群的人行道，它只有这种肉虫龙灯做成装饰。我个人还是喜欢这种灯具造型的，因为每年下半年我都会跑到沙漠去给他们拍照纪念。整个地面或者墙角都是空调出风口。这就是一个土豪国，它可以使情改变室外的温度，对抗老天爷40几度的高温。现在是下午3点多钟，只有一些餐厅、咖啡厅的工作人员正在开始准备营业的前期打理工作。步行街的人行道是寥寥无几，人非常之少。商城的底层就是步行街的下方，就是大型停车场，也就是地下停车场。人行道的两旁不是咖啡厅就是餐厅，两旁的建筑里是一些奢品子弟，有珠宝行、表店、美容美发、世界奢侈品牌。卡塔尔文化村是卡塔尔最美丽的地方之一，经常都会举行大型的文化娱乐在此地召开。这是一个开放式的地方，所以它停车场是免费的，所有的旅游景点全部是免费参观。它是历史遗产、传统爱好、现代地标、独特的建筑、传统的走廊，值得一游。尤其是在冬天、春秋夏都有空调走廊。站在这里，突然感觉到了音乐传来和鸟的啼叫声，心情非常愉快，感觉到非常轻松。可能是餐厅的钢琴师正在排练晚上的曲目。它很多高档餐厅，你在吃饭的时候，旁边都有人拉小提琴或者唱歌跳舞。看看这个建筑的层高，非常宏伟。前面有个小型地面停车场。今天我是开车来的，车子停在对面的山下，在夕阳的照射之下，站在这个小山丘下，看到了夕阳下山。现在是晚上的11点，再次走进人行道，太冷了，一定要多加一件衣服才能走进来。这灯柱上的灯光静止不动，有彩色。目前你可以看到穿着黑袍的女性
和穿着白袍的男性，在咖啡厅或者餐馆外面，夜晚上的肉苁蓉花也开始点亮。以前我经常来拍视频，但是我都没拍到我自己，我就是取景。这次我也好好观赏一下，做个留念。这就是空调啊，好凉快的风啊，好凉快呀，风。夜幕下的卡塔拉文化村的建筑是不是有点金碧辉煌，像宫殿似的一样？现在都11点多了，还有陆陆续续的人从地铁站出来。因为卡塔拉文化村是24小时免费开放，真正的不夜城。这就是土豪国花巨资打造的文化村，也是开放式的空调的街道。